狗狗1岁前一定要做好这4个社会化训练，否则永远也养不起。1到2个月的小狗要使劲揉捏它。小狗刚睡醒的时候你每天要花几分钟把它的全身弄一遍，耳朵、肚子、爪子这些部位都要摸到位。它越反抗，咱们就越不能放过它，这样长大之后才会让你摸，让你抱，才能让你擦脸、剪指甲。3到4个月的时候随叫随到，拿出他喜欢吃的零食，先叫他的名字，然后给他吃，不要有任何其他废话，只要有名字和奖励。然后呢，拉开一段距离，躲到狗视线的盲区，继续叫他的名字，回应后再给奖励。不出1周，你就会收获一只随叫随到的小跟班。4到6个月的时候是训练小狗定点上厕所的黄金时期。狗狗在睡醒后或者吃饱后半个小时需要排便。当看到小狗有这个下蹲、打转或者是闻嗅等动作时，你应该引导它去指定地点上厕所，用有小狗大小便气味的气袋或者报纸放在上面，吸引它过去。当小狗排便后，立即给予奖励，以强化它正确的行为。奖励一定要在小狗完成排便后尽快给予，如此反复，很快就学会了。4. 全阶段干涉生物钟。下班回到家后先把这个狗粮收起来，在你睡觉前1个小时左右，用一顿丰富的狗粮或者罐头喂它。狗的天性就是先吃饱，然后再睡觉，这样就能完美的将狗的睡眠时间和你的睡眠时间重合。坚持2周，它晚上就不会跑酷乱叫了。养狗之后呢，除了要尽早做好这个社会化训练，还一定要分清主次，把钱用在这个刀刃上，否则你兜里的钱不是打水漂了，就是在交这个智商税。一个视频给你讲清楚哪些冤枉钱不该花，强烈建议收藏起来。第一个，吃穿住行，狗碗就用家里面的这个不锈钢盆，狗围栏就用2手的儿童围栏，狗窝就用行军床，狗磨牙就用这个大骨头，狗玩具就用矿泉水瓶套上臭袜子，家里面有尿骚味就用硫磺皂化水拖地，狗儿洗澡的话就用这个婴儿沐浴露就可以。第二个，日常护理，便秘不成形吃山药就可以，有泪痕吃白菜就行，上火口臭吃黄瓜就行，掉毛严重吃鸡蛋黄加上复合维生素 B 就行，糖尿病的话就多吃冬瓜和这个西瓜，便秘的话就吃红薯就可以了。第三个，用药方面，狗有眼屎泪痕就用这个生理盐水再加上氯霉素滴眼液，有耳螨就用这个硼酸冰片滴耳液，狗下巴发黑就用红霉素软膏，狗耳朵发炎用这个左氧氟沙星，眼睛红肿滴妥布霉素滴眼液，狗呕吐就用西米地丁，拉稀就用摩托石散，狗癣就用碘伏加上盐酸特比奈乳膏。第4个，皮肤问题，狗狗块上掉毛皮屑多就用妇炎洁1:50兑水给它泡澡，一次泡10分钟左右，几次就可以改善。真菌问题就用克霉唑乳膏，细菌问题就涂红霉素软膏。第5个，驱虫问题，养狗不驱虫，健康一场空。狗狗身上有很多问题都是这个寄生虫引起的。当家里的狗狗出现了频繁的抓耳挠腮，经常的蹭墙蹭沙发，在地上来回打滚，拖着屁屁走路，还咬着自己的尾巴转圈，你不用怀疑，出现这些情况就是狗狗体内体外同时感染上寄生虫了，虫子咬它非常难受了。这个时候切记千万不要上宠物医院，或者去使用那些阿苯达唑或者苯苯达唑，这些东西既贵的离谱，而且对狗的伤害和刺激性非常大，并且呢还杀虫不杀卵。其实呢现在驱虫成本非常低，今天我告诉你一个小妙招，用上它只需要几毛钱就可以把狗狗体内外20多种寄生虫全部的驱杀干净。这个东西就是很多有经验的养狗人还有大型养殖场都在使用的汇生万一镜，一瓶里面呢有100片，10斤以下的猫狗只需要吃1粒，20斤就吃2粒。它还是纯植物体质的，不分品种，大狗小狗大猫小猫都可以放心使用，而且适口性非常好，你拿在手上，放在地上，放在餐盘里面，狗狗闻着味道都会主动去吃。如果说你身边没有卖的，或者担心买到假冒的，我把它放在我店铺橱窗了，你点击我的头像就可以找到。现在就把这个万一镜带回家给毛孩子用上吧。如果说这条视频帮助到你了，记得转发给身边养宠物的朋友，他肯定会感谢你的。